家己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摆一日。今仔日是元宵节，真侪囡仔拢会摕竿灯去约定彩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就是灯，灯彩灯。灯就是照明或者是发光的设备，像咱讲日光灯、路灯。若过年这段时间，真侪人去庙里点光明灯，希望神明保庇，规年烫天拢平安顺遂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竿灯原来是安尼写，这是用幼竹啊，或者是铁线凹做鼓形的骨架，外形高细也是高纸，有的是塑胶做的，点蜡烛，有的点电火，摕入手的，有的吊入厝遐，照光也是装塔排水。第二个词，咱读做灯彩，元宵节或者是中秋节，搭伫咧花顶壁的，有的是挂伫咧锁啊，互人摇的灯彩、迷彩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比如讲，就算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本来按算伫咧新竹举办台湾灯会已经取消，也毋过咱台湾各地也是有真侪元宵节相关的活动，送歌灯，互大家来摇灯彩，现场气氛闹彩彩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灯提供互大家参考。